时隔一年 iQOO 6系列呢迎来了正代的更新啊，这次 iQOO 6呢除了 AG 磨砂玻璃版本的黑色，还有两款素皮版本的配色。我手上的这一个配色呢，官方称为蓝调，整体延续了 New 系列年轻奔放的设计风格，但是在后盖设计上呢，与上一代的 New 5S 呢大不相同。 iQOO 的 logo 被移至手机下方居中的位置，摄像头模组由原来的竖向变成了横向设计，原本大面积的 New 标识啊也被放在了这块金属材质的磨砂云梯上。整个镜头模组的设计呢，和小时候玩的那种 Game Boy 很相似啊。除了卡托，卡托为金属材质，并设有防尘防水胶圈，用拆机片沿四周划开，取下后盖。后盖上有一圈缓冲泡棉，内部呢为经典的三段式设计啊。电池上方呢有一块散热贴纸，取下镜头盖，拆下中框。中框四周呢设有天线的座子，镜头盖开孔处呢均设有缓冲泡棉，主板盖板对应摄像头的开孔处呢也都设有缓冲泡棉，上面集成了 NFC 和闪光灯触点，这里对应的是扬声器的位置。闪光灯通过排线连接到盖板背面，断开所有排线后，我们来看一下影像部分。取下搭载6400万像素啊，并支持光学防抖的 GWEP 主摄和黑白镜头，再断开负责上半部分的压杆排线，取下下面这个1300万像素的广角兼微距镜头。 New 6的成像延续了 iQOO 一贯色彩艳丽的风格啊，清晰度还行，大家可以看一下样张的对比。断开一黑一白两根同轴信号线，取下主板，主板为单层结构，主板的背面呢设有散热铜箔，铜箔对应 SOC 处呢有大量的导热硅脂。这是主板所有坐姿的维修参数啊，给有幸修到它的同行呢做一个参考。 New 6同样搭载了新一代的骁龙8处理器啊，跑分在101万出头。不可否认啊，骁龙8的理论性能呢还是很强的，并且在原神这样的大型运载游戏中几乎都能满帧运行，火力全开。来看一下 New 6的游戏表现啊，在室温22度的情况下呢，半小时原神平均的帧率呢是56.49，背面最高的温度呢是43度。这几个小时的游戏测试下来哈，游戏时手机背面的温度实际感觉呢并不算太烫，只能说散热控制呢还是达到了我们的预期的哈。但是对于一台搭载骁龙8游戏属性的手机来说，在性能释放上呢是有些保守了。看来官方现在呢目前的策略啊是用稍稍压低性能来换取更好的功耗控制。不过 New 6啊能作为王者荣耀高校联赛官方比赛的指定用机啊， iQOO New 6啊后续的游戏优化呢也是可以值得期待的。取下上扬声器，扬声器个头呢并不大啊，压杆座子通过排线延伸到屏幕位置。取下位于手机上部分的马达，马达右侧呢是音量键的触点，和上代不一样的是 iQOO New 6采用了双线路马达的设计啊。以前呢在我们展现马达正感的时候呢只是通过麦克风传递，很多小伙伴呢也跟我们反馈哈，觉得这种方式呢给人的感知不是很强啊。那么这次呢我们就来玩一点不一样的。来看一下副板部分，盖板上集成了扬声器啊，还有散热贴纸，对应的位置呢还有缓冲泡棉。断开副板上的所有排线，取下白色的同轴信号线，挑起屏幕的转接排线。取下盖板后呢，就可以看到下方的指纹模组和马达。取下副板，副板上集成了双层的 SIM 卡槽和充电接口，副板上所有座子呢都设有防尘防水胶圈。取下指纹模块啊，可以看到啊，采用的还是短焦摄像头方。取下手机下部分的 XO 马达，取下电池，电池为 ATL 双电芯设计，单个电芯容量为2350毫安时。实测下来，从1%开始充电啊，5分钟充至30%，15分钟呢是70%，29分04秒电量即可充满。这个充电成绩呢还是可圈可点的。iQOO New 6采用的依然是众多手游玩家喜闻乐见的 OLED 直屏，前摄像头呢居中挖孔，上方和左右两边的宽度差不多啊，下巴稍宽。屏幕的分辨率为 1080p 啊，对比 New 5S 使用的 E3 材料， New 6采用的 E4 材料呢相对功耗会更低一些。屏幕全局最高的亮度呢是800尼特啊，局部峰值亮度呢为1300尼特。
屏幕最高的刷新率呢是120赫兹啊，虽然没有 LTPU 自适应，但也配备了3档帧率调节。这次 Neo 6呢同步更新了 iQOO 9系列搭载的屏下双压感，双压感的设置呢，对于不习惯多指操控的游戏玩家来说呢是很友好的啊。比起物理肩键呢，个人还是更喜欢屏下压感，而且屏下压感的维修呢，通常也只是更换排线就能完成，那对于用户来说呢也更加友好。iQOO Neo 6呢搭载的仍然是 Orange OS Ocean 系统啊，这一套系统的美观度呢不言而喻，再配合这颗6400万像素的大底主摄啊，日常基本使用呢都能满足。为了游戏上有更好的产品体验啊 ，iQOO 将自家旗舰有的啊几乎尽数呢都给 Neo 6配上了，例如骁龙8广受好评的双压感，还有双马达。虽说它在视频拍摄方面呢，还是没能跟同价位的产品拉开多大的差距啊，已经没有像我们想象中那样配备120瓦超级快充。但 iQOO Neo 6呢，作为 Neo 系列的正式迭代啊，可以说是稳中求进啊。当然，更多的诚意呢，还是放在了游戏方面的升级哈。在这个价位段来说呢 ，iQOO Neo 6算是一款性价比不俗啊，并且能带来较好体验的手机了。虽说售价相对前代有所上探哈，但是给出的配置呢，也同样高出预期。个人认为呢，它的市场表现呢还是值得期待的。好了，本期的视频呢就到这里，我是蒋泽林，我们下期再见。